大家好，我是小戴，欢迎来到第156期参考信息。本节目由温棉人体工学护颈枕冠名播出。肩颈酸痛老不好，就用温棉护颈枕。刚刚过去的周末，2024年度国考开考，最早有303.3万人报名，通过了资格审查，但是考前报名确认的人数下降到261.3万，最终225.2万人实际参加考试，录取比从77:1降到了57:1，压力是不是变低了？除了考公，教育部上周公布了考研时间表，438万人报名，没有达到此前普遍预估的突破500万。2015年以来，考研人数连涨了8年，今年比去年减少了36万，首度下降。就这一点而言，张雪峰去年预测对了。多数分析认为，考生越来越理性，理性背后是现实的选择。以前考研是大学生延迟就业的避风港之一，但现在考研也太卷了，招录增速跟不上考研人数增速，大量考生2战、3战甚至4战、5战，还催生出逆向考研现象，只求上岸不求名校。考研院校的选择比本科层次低，导致一些双非院校的报名人数连年走高，大家倾向于先取得研究生学历，然后再考进体制内。就算考上了，研究生毕业后的前途也不如预期。考虑到时间和经费成本，不少年轻人清醒了，光卷学历没用，既然主要为了就业，不如早点踏上社会。考研人数少了，也可能是留学的多了。5月至8月是留学申请的关键月份，美国为中国发放的新学生 F1 签证数量增加47%。不过这2个月媒体在讨论，印度正在超过中国，成为美国的第1大留学来源国。2022到2023学年，中国留美学生28.95万，同比微降0.2%，占美国留学生的27.4%，仍是最大的国际学生群体，但比疫情前的峰值减少了8.3万，下降超过1/5。同期，美国25.4%的留学生来自印度，而在美国留学的研究生中，印度超过中国，成为最大的来源国。美英是全球最大的留学市场，从这2个市场看，中国留学生人数从过去10几年快速增长后出现了停滞，与当年日韩学生留美趋势相似。印度现在的进度类似于10年前的中国。如果留在国内上大学，一些地方可以提前缴纳公积金了。11月24日，河南周口的大学生预缴公积金政策登上了热搜。周口住房公积金管理中心说，政策是为了进一步吸引留住高校毕业生在周口创业就业，增强他们在城市发展中的获得感、幸福感和安全感。在校大学生开设个人账户后，每月预缴1008元，连续缴存半年以上，毕业后5年内可享受贷款额度上限60万的优惠。周口这项政策受到关注，或许是因为最近的河南舆情，或许是因为这里是恒大徐老板的老家，但政策本身不是周口首创。2017年，武汉住房公积金管理中心试点，允许在校大学生以个人自愿方式缴存住房公积金，试行了近3年，因为争议太多，加上没有上位法作为依据，暂停实行。今年8月，湖北黄石允许在校大中专学生预缴住房公积金，对比了一下政策，他们参考的是湖北宜昌。宜昌自认是首创者，去年8月发布3项人才新政，包括建立在校大中专学生预缴住房储备金。在校大中专学生毕业后在宜昌就业或者创业，且5年内购买首套房，可以将储备账户资金作为住房公积金补贴转入个人公积金账户，享受人才政策补贴，标准为中职6000元，专科8000元，本科1万元，硕士研究生12000元，博士研究生15000元。上个月，宜昌首批补贴发了总额43000元，算来最多有7个人毕业后不久买房了。除了武汉之外，在这些城市买房的主力是本地人，大学生留下来买房的比较少。这类政策的出发点是降低毕业生的购房成本，与各地鼓励买房的政策一脉相承，但鼓励大中专学生在校期间就预缴公积金，是否过于创新了？抱歉，怎么又晚了？这怎么回事啊？哎，昨天晚上脖子疼到3点，没爬起来。哎，你这也不行，拿着这个。哇，不过你也太拼了吧，出门还带着这个。要想颈椎好，
出门你这种专业的护颈枕就得随身带着。我们现在办公室人手一个，甚至好多同事往家里也买了3、4个。脖子经常难受、低头族的人千万别买，我真怕你们用完之后立马精神。温棉的护颈枕真的是我用过的里面相当好用的产品。不过第一次合作的时候确实有点不愉快，因为刚用真的觉得很难受，但是一直有朋友推荐，那就再抢救一下吧。结果坚持了小半个月，脖颈真的好多了，上班低头也不容易酸痛了。枕头用的怎么样？舒服，我已经离不开它了，睡得更好，颈椎也不酸了。真的感觉这脖子都通了，真的太棒了啊！那这个小小的护颈枕到底为什么这么好用呢？首先就是这个颈托稳稳的支撑脖子，你的脖子就不会落空，这就更好的保护颈椎了。中间的脑窝区，脑袋微微的陷下去，配合颈托，维持颈椎的健康弧度。肩颈得到放松，再加上两边和半肩等高的侧睡区，比起普通的枕头不会压肩，更好的保护肩颈。让你们看。是不是不管怎么睡都能保护你的颈椎？这个设计是不是相当不错？选用释放肩颈压力的进口太空气棉，不仅拥有超强的支撑力，还能够缓解肩颈酸痛。最厉害的是，它能够根据体重自动调节高度，更好的保护每一个人的肩颈。这性能说一句黑科技不过分吧？好马配好鞍，好枕头也需要好枕套。A 级母婴级凉感冰丝枕套，冰冰凉凉，尤其适合易出汗怕热体质。要是你觉得保护肩颈、保护脖子没有效果，33天你就免费退。如果2年之内你把枕头睡塌了、睡裂了，觉得没有护颈效果了，你也可以免费退。质量售后都完全不用担心。如果你或者家里的长辈脖子有问题、肩颈有问题、颈椎有问题，抓紧去评论区买一个，真的对颈椎特别管用。你们用一用就知道了。不过这个枕头啊，睡起来是有适应期的，适应期过了之后就会很舒服、很自在。看一下扩大对外开放。11月17日起，我国对挪威公民实施72或144小时过境免签政策，该政策适用国家增加到54个。24日，更重磅的来了，我国将对法国、德国、意大利、荷兰、西班牙、马来西亚6国公民实行单方面免签，为期1年。6国持普通护照人员来华经商、旅游观光、探亲访友和过境不超过15天可免签入境。同一天的中法外长会谈中，法方表示将向中国赴法研究生发放更长期限的签证。法国媒体披露，拥有硕士或以上文凭的中国籍公民，无论中国还是法国文凭，只要曾经在法国学校学习过1个学期以上，可以获得5年期旅游签证。具体的细节有待公布。马来西亚也积极回应，12月1日开始对中国等国游客实施30天免签入境措施。今年以来，我国一直在采取措施重振旅游业，但是相比出境游的快速恢复，入境游，尤其是外国旅客来华人数不尽如人意。2019年全国出入境人员6.7亿人次，其中外国人是9767.5万人次。过去3年，由于严格的出入境管制，外国人出入境跌到400多万，尚且可以理解。今年上半年恢复到800万，扩大便利措施后，3季度达到800万，但前3季度加起来还不到2019年1个季度。我国内地长期是仅次于法国、西班牙和美国的第4大旅游目的地，但去年第4是土耳其，接待了5090万外国游客。前10的门槛是奥地利，有2620万国际游客。外国人不愿意来中国，不是个小问题。看一下中日韩三国演义，时隔4年，中日韩外长终于又坐到了一起。11月26日，韩国釜山举行第10次中日韩外长会。中日韩合作是东亚地区机制化程度最高、覆盖领域最广、内涵最丰富的多边合作架构。因为疫情以及三国关系的恶化，三国合作机制中断。三国外长会往往被视为筹备中日韩领导人峰会的最后一个重要环节。此前9月，首尔举行三国高官会，标志着中断4年的三国合作机制恢复。这次的外长会上，三方同意为领导人峰会创造条件，加紧相关的筹备工作。王毅强调，尽快重启中日韩自贸协定谈判，加强大数据和区块链、人工智能等前沿科技领域合作，共同维护产业链、供应链等稳定畅通并优化升级。三方共识方面还有经贸、科技和数字化转型、人文交流、环保、老龄化等领域，开展面向未来的实质性合作。日本经济新闻称，俄乌冲突爆发以来，国际局势发生深刻变化。中国寻求在日中韩框架下探索共同利益，并在美国主导的对华遏制中打下楔子。中韩双边方面，11月23日，双方在仁川机场举行在韩中国人民志愿军烈士遗骸交接仪式，是2014年以来的第10批。
韩国总统尹锡悦近日访欧，在英国提及台海和南海议题，表示韩国推进与美、英、澳等国的密切安全合作，是因为俄乌冲突、巴以冲突、俄朝合作、南海局势紧张。尹锡悦与法国总统马克龙会谈时，谴责了朝鲜对俄提供军事装备。中日韩互动中，日韩改善对华关系受到美国战略的影响和牵制，同样，中韩关系的改善也受到中朝俄互动的制约。中韩的民间关系上，近年来韩国年轻人对中国的兴趣和好感度下降了不少。对此，中国驻韩大使邢海明11月20日接受韩国财经新闻专访时说，过去3年受疫情等因素影响，两国之间人员交往一度遇到很大阻碍，导致相互间少了些交流与亲近，多了些误会与生疏。中韩地缘相近，文源相通，人缘相亲，两国国民感情的基础是好的。我们应继续抓紧将疫情失去的时间找回来，想方设法活跃文化、教育、科技地方，特别是青少年交流，促进两国国民间的相互理解和友好感情。前几天，中韩纽带的代表是 Faker 李相赫。10月19日，2023英雄联盟全球总决赛上 ，Faker 率领的 T1战队3-0轻松横扫 WBG， 历史上第4次夺得世界赛冠军，尹锡悦都发信祝贺。Faker 也拿到了个人的第4个冠军，稳坐英雄联盟历史第1人的宝座，在中国网民的朋友圈刷屏了。但友谊的小船说翻就翻 ，Faker 在韩国的地位大概和亚洲一哥孙兴慜一样。21日晚，世界杯预选赛第2轮，国足主场0-3不敌韩国，追平中韩45年交锋史上最大比分失利。韩国队3个进球都和孙兴慜有关，他贡献了2个射门和1个传球。新民晚报球评哀叹，不夸张地说，孙兴慜一个人就击败了中国队。孙兴慜是这个赛季英超热刺的队长。当晚比赛中，一名中国球迷在主队看台上高举热刺球衣，引起现场一片嘘声。这名球迷多次对周围做出闭嘴、安静，甚至竖中指的手势。有人高喊滚出看台，还有人被激怒想揍他。随后，这名球迷被警方带走。足协主席宋凯应该也被刺激到了。比赛第2天，出席与德国足球职业联盟合作仪式时，宋凯表示，中国队输了0-3，韩国队的教练是德国人。我希望未来中国队能够在一个德国教练的带领下打韩国队一个4-0。中韩大战的比赛看台上还有一幕，一个小球迷在看台上认真写作业。老话说，玩就痛痛快快的玩，学就认认真真的学。有人说场地上是空的，应该是中场休息，但也没有必要这样吧。最近还有各地小朋友在医院边挂水边做作业的照片。有医生问，如果病到需要吊水，那还能写作业吗？如果还能写作业，那需要挂水吗？对于这种卷法，央视网评论，理解但不支持。有网民建议医院开辟作业专区，其实几年前媒体就报道过，武汉第3医院在儿科开设了作业专区，供不应求。10月25日，北京教工委、市教委发文，要最大限度保障学生的健康安全，学校对学生患病期间的作业一律不做硬性要求，不建议患病期间赶补作业，一切以孩子的身体为重。对此，《新京报》评论：学生不必带病做作业是常识，更应是共识。24日，梁建章、任泽平牵头的育蛙人口研究智库发布《中国教育内卷报告2023版》，指出教育内卷导致中小学生学习压力过大，也影响了学生的身心健康。根据2018年教育部中国义务教育质量监测报告，视力不良检测率4年级超过60%， 8年级超过80%，学生睡眠时间总体不足，学生家庭作业时间过长，参加校外学业类辅导班比例较高，学习压力较大。数据有点旧，按说国家义务教育质量监测每年都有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我暂时找不到近2年的最终报告，只能查到各地各学校部署工作的内容。好的，本期参考信息就是这些，我们周3再见。脖子难受，颈椎不好就用温棉人体工学护颈枕。